政府给我们打贸易战，那么我们为什么搞不定特朗普政府啊？为什么以前1992年到2016年之间，中美之间各种问题都能搞得定？是不是？大家发现没有？所有的危机，不管是银河号事件，还是炸大使馆，还是撞了飞机，所有事情全部是床头吵架床尾和，两个月之内搞定。什么原因？啊，这儿我抛出一个可能又要是暴论了，就是因为咱们上边有人。啊，就是我们在美国的权势核心圈啊，我们有我们的老朋友。过去这个30年啊，过去40年，我们在美国的他的这个利用他权势核心圈，是不是？我前面讲过，华尔街在1970年代开始对美国他的内政外交有非常强的影响力啊，所以我们有路径依赖，是吧？但问题是2008年之后华尔街的地位下降了，更重要的是2016年之后华尔街搞不定特朗普。为什么？很尴尬，特朗普以前对华尔街有过一次软性违约，所以双方有矛盾啊。当然这个细节我就不多说了，时间可能已经来不及了，是吧？那么这个中美贸易战过程中他们也试图帮忙啊，据我所知美方的朋友跟我讲，这个试图帮忙，但是啊力有不逮。但现在呢，现在我们看到拜登上台了，传统的精英政治精英啊，这个建制派，他们跟华尔街的关系是非常密切的。所以大家看到吧，拜登的儿子被特朗普说你在全球有什么基金公司，发现没有？谁帮他建的基金公司啊？明白吗？这个都有买卖啊。那么所以这个时候啊，这个时候量不是问题，主要是那个，只要你那个钱到位，那量不是问题，都可以的。因为它那个油墨油那个印刷的是不一样的，印刷不一样是吧？对啊，因为你仔细看一下，它那个选票的那个印刷是不一样的。那个没关系，我会看着那个图片来做这边。然后到时候你们这边发物流的话怎么发？因为我这边订的话就是大量的订这样子。大量订那个发物流的话一般也好像也要好几天了，物流比较慢。发国际可以吗？我看一下，发国际好像是也是走物流啊。可以走是吧？我这边你这边费用的话多少钱打印一张，我这边现在叫人给你转。那个跟上次一样啊。OK 好好好好，我知道了，你再把二维码发我一遍，谢谢。然后那个还欠一点，那个啊，知道，给我。OK， 好好好。